Hello， 大家好，我是郭巴老師，努隆基 Sam。我今天準備要去宜蘭獨旅哦。今天沒有要帶大包包哈，大家看我只有帶這個小包後座包。那我現在就在扣它的這個4個扣環啊，然後把那個背帶捲好。它捲好以後呢，就會看起來比較整齊啦。今天去宜蘭呢，雖然是一場獨旅哈，但是呢，我還是有帶上我認為的最佳伴侶。它是我最近看到的呢，地表最強的美型小包，是不是很好看？對不對？好，那這個就是我最近入手的 Dagner NB208 後座包。好的，我們今天一樣從新店出發。那要走北宜公路去宜蘭啊，我覺得這個新店已經非常近了，對不對？大家會不會很羨慕我？很快就上了北宜公路，那一天天氣真的很好，所以騎起來很舒服。不知不覺就來到了有名的財茂灣。那因為我要看路況，不知道有沒有人拍照，所以只好隨便的比一個耶了。但是後來查了一下呢，沒有被拍到。倒是在前面的大安灣那邊呢，已經有被人家追焦咯。當天呢，因為我戴的是這個 Z8 黑色的新帽子嘛，然後又穿了黑色的皮衣，然後這個角度呢，我有一點點不太熟悉了哈，所以找那個尋寶網找了一陣子沒找到。後來是這一個後座包，我想說，怎麼跟我那個新的後座包顏色那麼像？反而是因為它比較顯眼，才讓我找到這張照片的。繼續前進，很快就來到了坪林。那今天沒有要加油，也沒有要停下來吃東西，好，所以就繼續的來前進啦。那大家看一個人獨旅的話呢，如果沒有背包，肩膀就會比較輕鬆啦。所以呢，如果可以的話，我盡量都可以輕裝出行哦，也就是肩膀上要讓它放鬆。那像這樣子的後座包呢，就是很好的選擇。可是如果你只帶一個後座包，你出去外面旅行啊，買東西啊，你最後要放哪裡呢？這個我們看到後面就會知道咯。大概在接近台九線63K 處哦，這邊有一個小小的路邊，還可以停得下摩托車。這邊呢是看這個風景最好的地方。好，那大家看我這個下車，看起來好像有一點囧沒辦法，然後腿比較短啊。大家來看我這個後座包裡面放了什麼東西它這個拉鏈很順，很好開。打開之後呢，最主要的是我放入了我的單眼相機。我到達這邊的時候呢，大概是早上11點左右，所以呢太陽已經升起，不會很刺眼。所以這個時候來俯瞰這一段的蘭陽平原，真的是蠻美麗的，視野非常好。這個後座包的容量是6公升，那我覺得對我來說是剛剛好，不會太大，也不會太小，而且顏色還很好看，很搭配我的車子。哇，拍一張它跟龜山島的合照紀念一下我曾經帶它來宜蘭獨旅啊。這張呢是在旁邊休息的車友幫我拍的，他很熱心，非常感謝他。繼續沿着台九線往宜蘭市前進嘍。那這一邊的路段呢，以前叫做九彎18拐然後這邊的樹蔭比較多，夏天的時候很涼。北宜公路出來呢，是會先抵達頭城跟礁溪啦。那我就來到了宜蘭市，因為呢，上一集跟我可能是最後一舞的我們的舅桑他非常推薦我來宜蘭吃一家滷肉飯，那我就過來吃吃看。來這邊真的最好是騎車，因為它旁邊真的不好停汽車是宜蘭市裡面呢很多美食的街區啊。那車停好了呢，大家看我從我的包包裡拿出一個肩帶它可以把那個後座包的兩側勾起來，然後呢就可以肩背那真的很方便，你下車的時候就不怕東西還要留在車上了吧。舅桑大推的呢就是這家金澤滷肉飯。好，我們來吃吃看吧。裡面的裝潢呢，還算是蠻傳統的小吃店的樣子但是我覺得蠻乾淨的。
那我抵達的時候呢，其實已經1點多了哈，已經過了吃飯時間。可是呢，這個店家還有營業，而且店裡面也還有其他的客人哦，所以這家店應該真的是遠近馳名啊哈。好啦，戴上眼鏡，我來點個菜哈。我後來點了小碗的滷肉飯，一個味噌湯，還加上一個雞卷。好啦，按照慣例呢，相機先吃，對不對？好，拿出我的單眼相機來大拍特拍一下。美食當前呢，要先留下一個記錄。我問了一下老闆呢，宜蘭的滷肉飯本來上面就會給一些青菜，然後呢，它的滷肉呢是比較偏瘦肉那一種的，所以跟西台灣的那個滷肉飯啊，感覺真的不一樣。至於這個雞卷呢，因為已經過吃飯時間哦，所以它是冷掉，然後是老闆幫我微波才拿給我。那很可惜啦，那吃起來就沒有那種剛炸好的那種新鮮感。這個味噌湯呢，就真的蠻不錯的哦。那一天熱乎乎的喝上這一口，覺得蠻好喝的。根據我來過宜蘭好幾次吃這邊東西的經驗哈，他們有他們自己的特色，像什麼脯肉啊。是高渣，對不對？都有宜蘭人自己發展出來的東西，羹湯啊等等東西。我覺得啦哈，老實說跟西台灣的真的不一樣，有一點吃不習慣。不過我相信呢，喜歡的人就是蠻喜歡的。好啦，吃飽喝足之後呢，就準備要離開。大家看哈，我帶一個後座包，又可以提又可以背，還蠻方便的。那要走的時候呢，就是4個扣環，很簡單的把它扣上去就好了。哦，它這個系統叫做 Easy Belt， 簡單帶呀，真的蠻簡單的。時間已經差不多下午3點了哦，那我一樣是沿着這個台九線，宜蘭市的中山路往北騎，慢慢的要一樣的原路回到礁溪，然後再回新店。來到礁溪的時候呢，覺得說，好像應該要帶一點丹樓土產回去，讓我們的 K 利息好好的享受一下。那我這個6公升的後座包裡面還有相機，要怎麼帶這個奶凍卷呢？嘿嘿，就是這一個小小的收納袋，它的後面有一個束帶啊，所以呢，你把它拉開來，把它解開，瞬間它就變成一個雙肩收納袋，可以裝25公升的容量哦。所以呢，今天這個奶凍卷啊，看要買幾卷，5、6卷、7、8卷，可能都塞得下。這一家的奶凍卷真的是可以代表宜蘭啦哈，門口都是一堆並排停車的人。裡面也是呢，總是客人很多啊。那我就選了一個芋頭的，一個草莓的。那在這邊結賬之後呢，還要再去買這個保冷袋啊，因為呢，他說1小時內如果沒有回到冰箱那邊冰起來的話，就很怕它這個會壞掉啊。因為是奶跟蛋的成分很多啊，所以呢，就繼續來這邊排隊，要跟他買這個保冷袋。一個保冷袋好像是59元還是49元哦，那它可以裝5個奶凍，所以裝我的2條呢是這個綽綽有餘啦。這一間真的是名店哦，所以那個小姐動作都很快 ，SOP 非常清楚。她會給你這個冷劑放進去，讓你這個東西在路上確保保持在低溫的狀態。然後呢，我就請她把東西裝在我的 Diagonal 的這個雙肩收納袋 NB32B 哈。它的型號是這個，你看裝進去呢就很剛好，還綽綽有餘哦。雖然它是有一點點好像購物袋的一個性質啊，可是我覺得它的做工是非常實在哦。摸起來它的那個布料不會特別薄，而且它還有胸扣哦。那大家知道，像那個雙肩背包啊，就是你那個沒有胸扣的話，你騎一騎，可能那個背帶就會從你的雙肩滑落哦。可是呢，它真的很仔細哦，日本人真的是想得很周到啊。加上了這個胸扣之後呢，這樣騎車的時候就非常的穩定啦。好，那我就準備要正式的走上北宜公路，一路殺回新店啦。啊，那大家看哦，這邊真的是車子很多啊，所以好像沒有辦法從旁邊過去，我就乾脆呢，用推的啊，推到一個地方之後呢，
好好的上車，發動車輛，再要匯入車道。一定要小心哦，常常那個視野如果沒有確保的話，你衝出來對那個直行的車輛來說是一個危險哦。所以呢，要看清楚，禮讓好之後呢，再慢慢的匯入這個道路。那一天真的是風和日麗哦，所以呢，來來去去的時候天氣都非常好，一個人這樣子騎車呢也是蠻舒適的。但是呢，也不會覺得很孤單，因為路上有很多的車友，而且我還帶了我的最佳伴侶，對不對？我的後座包啊，後座包裡面有一個雙肩收納袋，哇，讓我一個人的獨旅呢覺得非常的方便。在北宜回程的時候呢，夕陽已經慢慢西下，那看到這個風景，忍不住啊，又停下來再多拍幾張照片。那我的這一個 Dagener 的 NB208 後座包呢，果然還是非常的美型啊。宜蘭獨旅雖然不是第一次了哦，但是帶上了新的裝備，整個心情就感覺很新鮮。這就是 NB208 後座包的全部的配件。它打開之後呢，其實可以隔成3層哦，而且其中一個隔板呢，還可以拿起來變成隨身小包。那我現在出門呢，基本的裝備已經就是這樣啦，用它的第3層來裝我的單眼相機，中間那一層呢就放入雙肩收納袋。然後第一層呢，就放入一些它的肩帶啊等等一些配件。這是我後來跟詹哥出去騎車的時候呢，他忍不住在後面幫我拍的哦。他說：“這後面看起來真的還蠻好看的誒，讓他忍不住幫我記錄啦。”他還有附贈防水袋哦，所以下雨也不怕。那 Dagener 其實它還有出一組 NB207 的這個磁吸式的油箱包，它有3個顏色，跟後座包是一樣的。那這個容量比較小，只有2升啦。那因為我的油箱沒有辦法磁吸，所以我就沒有入手這一個。那這個雙肩收納袋呢，收起來真的很小，而且很好收，因為它後面就是用一個束帶的設計哦，所以全部捲起來、束起來就收好了。那打開來就是把它放鬆，就變成你擁有25公升容量的一個雙肩收納，很不錯吧？如果背起來，然後加上後座包，大概就是熒幕當中我這個樣子啦。真的很方便哦，外套也可以放進去。Dagener 真的是我非常喜歡的品牌，推薦給大家哦。好啦，以上就是我們今天的影片啦，不知道大家喜歡嗎？如果你喜歡，記得要按讚、訂閱、加分享，還要開啟小鈴鐺。那如果你喜歡看很多機車美照的話，記得要加入我的 IG 或是臉書哦。我是國寶老師，我們下次再見咯，拜拜，安妞。